总统蔡英文一早现身台中沙鹿，出席 F-16维修中心成立典礼。为了强化我国空军战力和发展国防产业，政府国防部和经济部透过与民间合作，成立 F-16维修中心国家队，来提升我国的空军实力。为中华民国台湾的主权，维持区域和平稳定，不是靠卑躬屈膝，而是要有坚实的国防。有了维修中心，战机维修所需要的时间会大幅的缩短，妥善率也会大幅提升，确保国防前线的空优战力。像这些要维修的零件，我们试着在台湾来做维修，空军可以很快的获得供应路径很短而且很棒的零件。这样子的话，也可以在保卫国家方面呢做出更大的贡献。所以说，基本上来说，这是一个民间空军双赢的一个局面。3、2、1，请启动！众人手摸启动球，象征 F-16维修中心正式揭牌成立。汉翔表示，我国原有100多架 F-16战机，加上新购入的60多架，战机总数高达200多架，数量在全世界名列前茅。因此，要透过维修中心来与空军密切配合，缩短零组件的检修时间，维持战机高效率的保修能量。我们原来有100多架的 F-16，再加上我们即将要新购的60几架的 F-16，我们的 F-16机队是高达200多架啊！如果你的妥善率是7成或8成的话，你想想看，是有随时有40架、50架飞机要维修的啊！空军没有办法 cover 到的这些能量的部分，维修中心会在民间产业的立场伸出援手。在维修中心成立后，将可释出能量优先由国内厂商筹建，未来30年的产值粗估约有795亿元，每年将可创造600多个就业机会，创造整体产业效益高达2000亿元。总统蔡英文也表示，希望能透过积极推动国防产业，来落实国防自主，未来提升台湾在国际航太供应链的地位。记者赖万台中采访报道。